今天客人寄了一大堆辣椒，要给我打那个辣椒粒，做那个泡菜跟辣椒酱用的。我们直接用那个大型打碎机，它的马力大，产量高，速度又快，操作非常简单。新版的都是做电动外拉的，它有一个开关跟紧急的停止按钮，比较安全。旧款的是开关放在那边，容易又潮湿又坏掉，所以我现在都做把它外拉加高。那我直接测试它打出来的效果，很大啊。看一下它打出来的效果啊，目前这个是最细的状态，可以调整里面的刀片，看是要粗的还是细的还是泥状，这个我们师傅都会到现场帮大家调整，是要打蒜泥、辣椒泥还是红萝卜，需要的一样私讯我。